欢迎来到中医周的世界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医周的世界，我是主持人瑶瑶。一位60多岁的老太太，一开始只是左边肩膀疼痛，时重时轻，经过中医理疗、补钙等治疗后都不能缓解，在一次偶然的防癌体检中却被查出了肺癌。这一不咳嗽，二没有咳血的，怎么就患上肺癌了呢？原来并不是所有的肺癌患者都会表现出咳嗽、咳血、胸痛等呼吸道症状，很少一部分的肺癌患者通常会出现看似和肺癌毫不相干的症状，如肩膀酸痛、骨关节痛、颈部肿胀、食欲不振、头痛等症状。也正是因为这些原因，很多患者会把它当成普通风湿、消化不良的症状。上面所说的不出现的咳嗽的肺癌是小部分，如果您的一些症状经过长时间治疗还不能治愈的话，就建议您去做个防癌筛查，毕竟定时体检也不是什么坏事。肺癌的典型症状是久治不愈的咳嗽、痰中带血、呼吸困难、胸痛等。如果出现以下3种情况，就需要提高警惕，最好去医院检查一下了。1. 经常抽烟的人，出现难以治愈的关节疼痛、头痛，即使没有呼吸道症状，也要去检查一下是否有肺癌。2. 对于酷似肺癌但是胸片检查正常的患者，应该进一步做 CT 检查，看看是否是肺癌。3. 不方便做胸片检查的患者，可以考虑痰脱落细胞检查，这种检查简便易行，对病人无损害，应充分发挥这一检查手段的作用，帮助明确确诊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或者建议，请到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说到这里，如果想了解更多中医养生知识，或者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下方